咱们安装空调的时候，经常会遇到胀喇叭口。比如说这个铜管是个16的，正常咱们拿这种胀管器插上去以后就可以胀管，但是胀个1个2还行。如果安装中央空调，胀多了难免手会疼。这个就是咱们常用的胀管器，胀喇叭口的时候需要把这个胀管器扣上去，扣上以后把卡子拧紧。然后正常胀喇叭口需要用手拧它，细管还行，越粗的管拧越累手啊。当拧多了以后，胳膊会特别累。为了解决这种问题，咱们网购了一个胀管神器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小工具上面有4个腿儿，这4个腿儿特别粗，而且是实心的。这个腿儿干什么用的呢？直接掐到这个把手上，掐到把手上以后，通过手电钻旋转就可以把喇叭口转开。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个就是咱们平常用的手电钻。把手电钻调到低速档，为什么调到低速档？因为低速档扭矩特别大。然后把这个头安装上，然后把卡子掐到这个把手上，这时打开手电钻就可以胀喇叭口了。胀到头以后就拧不动了，空转了。这时咱们反转，把把手撤出来，这样一个喇叭口就胀好了。拿下来看看怎么样？非常哇塞，完全没问题。这样用这个编接头就可以胀喇叭口，胀的既快又好啊，特别省时省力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